好，来知道吗？这个王杰已经当外公了呢。王杰呢，他曾经有两段的婚姻，他跟第一任的前妻呢所生的女儿小翠鲜少往来。那么王杰的父亲呢，王霞透露说，其实呢，今年27岁的小翠她已经嫁人了，有一个2岁多的儿子。48岁的王杰还不知道他自己呢已经当了外公。王杰在19岁的时候呢，就跟前妻生下了小翠。25岁的时候呢，他以歌曲《一场游戏一场梦》大红大紫，当时呢已经恢复了单身。不过呢，年纪轻轻的有一个女儿，让他更受到瞩目。后来呢，他跟当时的玉女歌手方文琳相恋，又因为个性不合分手。王霞说，这个孙女小翠呢嫁给了香港人，大概是担心说爸爸这个王杰不高兴，所以也不敢跟他说，目前是定居在加拿大。